们大家担心的并不是降息与否，我们担心的是你降息是因为国家出现了问题才降息，还是你是被一个 insurance card 来降息。以现在来说呢，马来西亚我们觉得这一次的降息是一个 insurance card， 避免情况变得更加恶劣之前，他们先刺激一下这个经济。我们觉得在下半年马币对美元会维持在4.2至4.3之间。对于马币来说，我们的政治已经开始有比较稳定的迹象，我们的国家的方向也比较稳定。而第三呢，我们的关税政策几乎是利空出尽的情况，所以我们觉得马币会维持在一个比较平稳的状态。其实短期上来说，我们会觉得关税它一定会是对整个马来西亚的出口，包括我们的经济，造成一个打击的。为什么会提升1%？我相信也只有特朗普知道这个答案。其实短期上来说，我们会觉得关税它一定会是对整个马来西亚的出口，包括我们的经济，造成一个打击的。至于这个24%至25%呢，为什么会提升1%？我相信也只有特朗普知道这个答案。不过从短期上来看，各种出口，包括像马来西亚，像我们的中油、我们的半导体、我们的橡胶、木材等等，应该或多或少都会受到打击。不过我反而会想要从另外一个角度上来看。就是说，其实自特朗普他提出这个 Liberation Day 过后呢，我觉得他是让世界各国响起了一个警钟，就是说不要太过依赖于单一个国家。所以我反而觉得呢，他对于马来西亚它是一个危机，但它同时它也是一个机会。其实我相信这个是或多或少它都会重新塑造整个供应链的。在我们马来西亚，我们在过去很多年前，我们是专注于一些原材料的行业，而随着我们的慢慢的这个发展呢，我们开始把重心转向了半导体。而至于安华政府，它其实在2年前，它提到 Economy Madani 这个重心呢，也想把马来西亚的整个制造业提升至高端一点的制造业。当然，以现今上来说呢，我觉得应该还需要一些时间才能看得到效果。不过，随着特朗普的这个举动呢，包括马来西亚，我们成功成为了这个东盟的主席，包括我们与各个国家的这种关系，我相信在未来呢，马来西亚它都会往这个方向迈进。就是说，第一，它会提升它的供应链的这个阶级；第二呢，它应该会更加的 diversify 在它的整个 export to 每个国家吧。基本上我们可以断定，出口商都会受到影响。出口商就包括我刚提到的中油、原油、半导体、橡胶、木材等等，在马来西亚的行业都或多或少会受到影响吧。理想情况，马来西亚会这样做。不过我自己是预计，至少在近5年之内，马来西亚应该很难可以成功把重心从半导体转移至其他行业。第一，因为全球现在都是在讲究科技的进步嘛，而半导体就是其中的整个心脏。至于马来西亚呢，我反而会觉得我们会从比较低端的行业，现在马来西亚很大一部分是在封装上，他们会想尝试转移他们的重心至比较高端一点的一些行业。当然，成功与否，我觉得现在还太早下定论。不过至少我们可以看得到，政府它的确是有这个决心，以及它在迈向这种方向吧。其实我觉得不大可行，因为马来西亚的优势是在于我们的人才都是精通各种语言的，而第二，我们马来西亚的地理优势有一个东西是很多人没有的，就是我们避免于天灾。所以说，在这类型的优势下呢，要把这个企业转移至美国市场，我觉得是不大可行的，而且更别提马来西亚的这个汇率优势。如果你把这个企业搬到美国，其实我们就损失了这个优势了。所以说，我觉得至少在近期内，这一个东西都是不大可能的。我们可以看到近1年以来，外资它的波动其实是蛮大的。像是4月，我们看到一个外资撤退期，而在5月外资又回来，而在最近3个月，外资又再重新撤退于马来西亚。所以这类型的波动，我们相信在下半年都会经历类似的波动。而至于对马股投资者来说呢，我会建议暂时把你们资金部署在一些比较稳健的板块，像是银行，像是 REITs 这类型的板块。因为第一，马来西亚这些板块，他们都是提供了投资者一个很不错的一个dividend yield。这个 income 呢，对于投资者来说，他们可以帮助他们在抵御现在全球股市的这个波动吧。
我们觉得在下半年马币会对美元会维持在4.2至4.3之间。对于马币来说，我们的政治已经开始有比较稳定的迹象，我们的国家的方向也比较稳定。而第三呢，我们的关税政策已经是几乎是利空出尽的情况，所以我们觉得马币会维持在一个比较平稳的状态。而另外一方面呢，美元随着特朗普政府他提出这个大俄美法案，其实它或多或少都会导致投资者对于美国货币的政策稳定性有所担忧。所以此消彼长之下呢，我们觉得马币对美元会维持在4.2至4.3左右。其实说股票来说，整个马来西亚REITs包括 consumer staples， 包括 utilities， 包括 banks， 这些都是可以提供投资者比较稳健的一个板块。如果说投资者他们不把他们局限于股票的话呢，其实他们可以看去另外一方面，就是马来西亚的国债。特别是我们马来西亚的国债，它现在是提供了3至5%的这个 coupon payment， 所以它还是有在提供这投资者这个稳健的这个效用的。对国家而言吧，它这个利率的降低呢，它是在刺激着整个消费，就是它是希望经济往一个好的方向迈进。而对于本土民众而言呢，当然最直接的影响就是它的买屋子它的贷款的这些利息都会有降低的迹象，而间接鼓励他们消费在实体经济里面。所以说，在整个经济的效应上，降息等于经济的过后的一个增长，这个是大家都熟知的。而对于我们国行这一次的降息来说呢，我觉得还是一个比较好的举动，因为毕竟马来西亚现在还是笼罩在美国的关税政策之下，而我们的本土的经济其实在最近几期它都有比较放缓的迹象，所以说国行的这个降息呢，我觉得它是来得蛮及时的一个步伐吧。当然，今年还会不会有降息的可能性，我觉得这个还是值得辩论的。不过我们会觉得今年在11月，就接下来还有2次嘛，11月是我们不排除有降息的这个可能性。不过一切都要让关税政策有更多定案之前，我们才能给出这个更好的答案吧。降息或者升息与否呢，它都是一个货币政策的一个很正常的一个步伐。所以说降息，我们大家担心的并不是降息与否，我们担心的是你降息是因为国家出现了问题才降息，还是你是被一个 insurance card 来降息。以现在来说呢，马来西亚我们觉得这一次的降息是一个 insurance card， 就是说马来西亚他们避免情况变得更加恶劣之前，他们先刺激一下这个经济。所以对于我们从经济的角度上来看，我反而会觉得这一次的降息是一个好事。Scan now and download Cleverstock, your trusted source for market insights.